终于了解等待滋味，是让人这么久的崩溃。难道你对我没感觉？给了你号码，怎么还不来电？说白云总是缠绕着天空，那么我做你的彩虹。如果说月亮是颗夜空的瞳孔，那么我做你的烟火。我想环游整片星空，找到你的星球，摘下环你的笑容。奔跑吧，天哪！奔跑白天到晚上，边天空边微亮，也想要变成鸟儿在飞翔。我想让你的笑。如果不是你，我不会相信朋友比情人还死心塌地。就算我忙恋爱，把你冷冻结冰，你也不会恨我，只是骂我几句。如果不是你，我不会决定朋友比情人更懂得倾听。我的弦外之音，我的有口无心，我离不开大林，更离不开你。第一次见面看你不太顺眼，谁知道后来关系那么密切。
切，我们一个像夏天，一个像秋天，却总能把冬天变成了春天。你托我离开一场爱的风雪，我被你逃出一次梦的断裂，遇见一个人，然后生命全改变，原来不是恋爱才有的情节。如果不是你，我不会相信朋友的情人还死心塌地，就算我忙恋爱把你灵魂决定，你也不会恨我，只是骂我几句。如果不是你，我不会确定朋友比情人更懂得倾听，我的弦外之音，我的有口无心，我离不开他，灵魂离不开你。挂在你不样的嘴角，镜子这一秒，蜘蛛女窈窕，为你神魂颠倒，此刻忘却了烦恼，虚拟心就共鸣，心的荡漾，纷飞的晒目光，躲进我臂膀，我不眠却也整天依偎你身旁，看柔情似水，心神相随，直到鬓如霜。白天即黑夜，想缠绵你身边。
些见过的腼腆，这对眼望穿着尘缘，遇见那繁星点，为你许下心愿，翻开你送的书卷，永远有浮现。只剩下我才知道鸡肉和芝士这样做好吃到跺脚吧。今日份能量又来喽，芝士脆皮鸡。隔张油纸用稍重一点的碗压住鸡腿皮的一面，这样是形成脆皮的关键哦。芝士煎到金黄，香气就已经飘出了房间，口留余香说的就是它了吧。就这样爱着你，每一秒都珍惜，希望你也笃定住进彼此生命，曾经走过的一点一滴，换一句我愿意。心梦的尽头是你的温柔，呼吸轻轻落在我的发际，世界变